Lexus NX 这款车呢，对于 Lexus 来说是非常的重要的。在 2014年的 第一代车型上面，它就完成了 Lexus 的这个技术革新。因为当时的 NX 成为了第一款采用涡轮增压引擎的 Lexus 车款，这是20多年来的第一次。在这之后呢，这款车也因为出色的性能跟操控，还有丰富的配备，成为了世界畅销的车款。因此，在第二代的 NX 上面呢，原厂放出了更多的科技，让它完成了更大的革新。 所以，我们今天的试驾主角就是这个全新的 NS350 Sport All-Wheel Drive。在外观设计的部分，你会认为第二代的 NX 跟上一代的 NS 其实有非常类似的外观设计，但是仔细去观察的话，你会发现到它们其实很不一样。首先，第一代的车型采用了非常刚硬、非常多棱角的外观设计，可是在第二代的车型上面，它们更加注重这个圆润跟肌肉感。你可以看到，从车侧也好，还是前面的水箱护罩也好，无处不在凸显它的肌肉感受。另外呢，这个家族的纺锤式水箱护罩也获得了保留，里面的这个网格。 也进行了一个更新，它的设计更好看，然后全新的头灯组是全 LED 的，采用了非常多的这个 LED beam 的设计，它的照射范围非常的出色，而且也支援一些先进的安全配备功能，例如说在侦测到前方的车辆的时候，它可以遮蔽一部分的灯泡来让你实现更好的这个照射效果，也不会影响到对面的车辆。OK， 讲完了这些之后，我们要讲一下它的硬件细节。这一款新车采用的是集团全新的模组化平台 GAK 打造。 它的轴距对比上一代的车型呢，增加了30mm，达到了2690mm。其实我个人觉得2680mm到2730mm呢，是一款车最完美的轴距。这样的轴距表现不只可以让车辆维持一个很灵活的驾驶感受之外，它的操控表现也很出色，尤其在应付高速弯道的时候，基本上都可以的。 我们可以看看目前市场上比较出色的性能车款，例如说 Golf GTI， 它的轴距大概是2680mm，然后就算是法拉利的296 GTB 呢，它的轴距也是2700mm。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个极具的轴距呢，对于车辆来说是一个黄金轴距。 所以由此可以看出，这辆车可以带来不错的操控表现。另外，加上这个 GAK 的平台呢，它的重心较低，所以其实这辆车开起来并不太像是一辆 SUV， 而是比较像一台掀背车。素雅不代表不好看，你可以看到这个 Lexus NX 300的轮圈呢，采用的是一个单色的这个 Sport 设计，看起来其实非常的好看，而且它的轮胎尺寸大得很夸张。 它的轮胎尺寸是 2350R20 哦，所以看下去整个轮毂跟轮胎是非常的饱满的，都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Sport 的字样，因为它这个是 Sport 的车型。在这里为大家补充一个小知识，为什么 Lexus 的车款都是用这个 F 开头呢？这是因为 Lexus 研发性能车的基地就是在日本的富士赛道（Fuji Speedway）， 所以呢，所有他们的性能车款都是用这个 F 开头 ，Sport， 还有的 F Sport Performance， 有点绕口啦。 还有一点就是这个 Lexus 门把其实也是有一个比较特别的设计，它的四个门都有这个一键触摸开关的功能。另外呢，它的门把并不像一般我们开门需要拉，它采用的是一个电磁阀的设计，它的 button 在这边，你戴在手上，你按一下门就开了，按一下门就开了。就算是在里面开门，其实一样，稍微拉一下它就可以开门了。这个我设计我觉得可能要一定的时间适应，但是一旦你适应之后，会非常的好用。 我个人非常喜欢新一代 NS 的这个车尾设计，看起来非常的饱满，完全不像 SUV， 更像是 Coupe， 也符合了这个原厂打造这款车这个开发的主要目的。因为这款车主要的瞄准市场就是年轻人，我相信年轻人基本上都很喜欢运动化的，对不对？然后可以看到这个 3D 的 LED 尾灯光条，这个是时下流行的设计，不过它采用的是这个分离式的设计，如果亮起的话，你可以看到其实很明显，上面跟下面不连接。 而且它这边左右都特地保留这个 L， 代表的就是 Lexus， 亮起的时候视觉效果很出色。另外，车尾也再也看不到这个 Lexus 的 logo 了，而是直接改用这个 Lexus 的字样取代。不过 Lexus 对于运动化呢，它并没有追求到很要给你一个很极致的运动化感受。其实这辆车采用的是双出的排气管，不过是隐藏式的设计，所以在这边看不到排气管。可是当你往下看的话，它是货真价实的双出排气管。 另外，这种 level 的车自然也会有这个电动尾门开启，还有这个脚踢式的开门。
打开了这个尾箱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尾箱空间的平整性其实是很好的，而且它的这个门槛高度并不是很高，所以如果你搬这种体积比较大的物品放上去的时候并不会辛苦。然后打开这个帐板下面，他们已经不给这个备胎了，所以它采用的就是那种补胎剂跟打风机。我觉得这可能是新时代的车款大家比较接受的地方。不过这个尾箱空间基本上还不错，然后还可以支援这个60分力的椅背倾倒，我觉得还蛮够用的。打开引擎盖，有隔热棉，有油压顶杆，而这一个引擎也是我第一次跟它见面，它就是 Lexus 全新开发的 2.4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其实它是这个 Dynamic Force 家族的一员，它同样具备这个双循环双喷嘴跟这个高压缩比的特性，压缩比达到了 11.0:1。 大家不要看 11.0:1 这个压缩比不高，可是你要考虑到它的排气量那么大，所以其实上有 11.0:1 的压缩比算是非常非常高了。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275 HP， 峰值扭力表现 430 Nm， 可以在1700多转就爆发出峰值扭力，所以车辆的加速表现还不错的，0到100的加速低于7秒，比起上一代的 7.1 秒快了不少。而与它匹配的变速箱是8速的自排变速箱，上一代是6速。这一具变速箱我必须说，我个人觉得它的动力表现是偏保守，因为对于原厂来说，它主要是取代原本的 3.5 公升 V6 自然进气引擎。可是在原厂未来的规划中，这具引擎除了单纯的这个涡轮增压以外，它还会匹配着一个混合动力系统，来达到更好的动力表现以及更出色的油耗。另外其实在海外这个 NX 呢，它还是有一个插电式混合动力的版本，只是可能售价会太高，所以马来西亚没有引进。马来西亚拥有的只有这个 2.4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还有 2.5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相比起外观，我个人觉得内装才是这一代 NX 最大的进化。我必须讲老实话，上一代的 NX 的内装设计放到现在都还是很好看，所以当这款车发布的时候，我自己却觉得这辆车内装好像有点 boring， 但是实际在我体验了之后，我真的觉得这个内装才是这一次 NX 的最大卖点。别的不用讲太多，首先就是这个14寸的超大高清萤幕，这个就够了。在当你连接 Android Auto 或者是 Apple CarPlay 的时候，那么大的视觉效果，你要看 GPS， 你要看什么都非常的方便，这个很好用。而且这一次的这个触屏主机里面的系统是全新一代的 Lexus 车载系统，使用起来非常的流顺，但是要去适应的话需要一些学习成本。就好像我已经用了几天，到现在我还是不大熟悉这个系统，但是这个系统有一些东西是做到非常的人性化。例如说今天我在开车的话，我想要关掉这个 Lane Keeping Assist， 我只需要按这里然后拉过去，我就可以关掉很多车辆的这一个功能。它拥有这个快捷键，这个是我觉得还很不错的地方。接下来这辆车的质感，我可以告诉你 Lexus 的质感其实是不需要太担心的，你触手可及的地方基本上都是软的。而且呢，这辆车还有64色的氛围灯设计，这一点就跟上了这个德系的豪华品牌的脚步。然后你可以看到整个中控台的中央基本上都是全新的设计，分享式的自备架，无线手机充电基座，然后前面还有两个 USB， 然后这个是驾驶模式的切换，电子的排挡杆，然后后面还有很多的快捷按键，包括了电子手刹车、Auto Hold、停车熄火功能、陡坡缓降辅助、ESC 的开关、雪地模式。另外我必须要称赞几点，就是这个驾驶模式的切换，从原本的这个牛角设计换成了这边，其实非常非常的方便。例如说今天我开车我要换驾驶模式的话，我手伸向前旋转就可以切换了，这一个真的是很好用。然后还有一个很眼的设计，我觉得大家都会喜欢，就是这个冷气出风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冷气出风口里面呢是一个彩色的萤幕，而且五彩缤纷，分辨率也不错，这个转动起来的感受也非常的不错。这个设计真的很骗人，真的很好看。然后除此之外，这个车的这个椅子包围设计也非常的好，然后这个等下我们在车帮下载到的时候应该就会很有用，包覆性非常非常的好。然后最后点我要讲的是 Lexus 的细节，你千万千万不要忽略，它的细节真的做得非常好。就好像这个备受好评的这个中央扶手，你可以从这边开，你也可以从我这边开，不管你是坐这边还是坐这边，要开这个都非常的方便，是不是觉得日本的匠人精神真的是很让你钦佩呢？ Lexus 的细节你真的不得不佩服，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 Power Window 就好，你们自己去听它的声音。OK， 我现在把这个 Power Window 关掉。
这种细节真的是 Lexus 才会注意，因为我们最近也开了这个 Q5 跟这个 X3， 其实价位都非常接近的车款，他们不会注重到这种细节，基本上只有 Lexus 会有而已。这辆车的后座空间表现其实我是有一点点 surprise 啊，因为前面这个是我标准坐姿，你可以看到这个空间表现其实还是蛮充裕一下的啦。虽然我的大腿支撑是少了一点点，可是这个空间表现它不大像是一辆轴距只有 2690mm 的车。我这边跟大家补充一点点数据啦，这辆车的其实主要对手像是 Volvo 的 XC60， 然后 BMW 的 X3， 或者是这个 Mercedes 的 GLC 等等呢，其实他们轴距都超过了2800，相比之下这个 Lexus NX 的2700都不到，所以我以为他们的空间表现会差很远，但实际上可能 NX 的空间还优秀一点点，这个是有点神奇的地方。然后接下来讲细节，这个地板几乎做到了全平，也没有到全平啦，不过还算蛮平整的，所以中间坐人是没有问题的。然后这边有冷气出风口，只是很可惜它不是三驱的，它不能控制风量也不能控制温度，不过这个风量吹到后面还是蛮足够的。然后下面有12伏电源供电，还有两个 USB Type-C 可以让你的这个手机跟移动设备进行充电。然后这辆车没有天窗，然后纯黑的车顶设计会让你觉得有一点点的压迫感，不过这边有个小三角镜，压迫感会稍微减低一点点。整体来讲坐下去我觉得还算舒适，然后我的身高大概是181左右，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头其实还没有碰到了，我头大概还有三个指头这样子，坐长途的话应该是不错的。而且这边还有个中央扶手，然后这个电子开门真的很好玩，而且我觉得很揪手，你只要手伸下去按下它就可以开门了，然后拉一下这个好像是上锁，然后再按一下它就开门了。使用习惯之后这辆车真的是会很好用。然后这辆车自然的也是会有这个 Lexus Safety System Plus， 像是这个 Dive Stop and Go 的主动式定速巡航，这个远近光灯自动调节，远近光灯自动遮蔽，然后车道维持辅助等等系统它都是有的。 OK， 接下来讲了那么多，我们就下赛道去试一下这辆车。 OK， 在正式下车之前我有几个东西要讲。第一点就是这个电子排挡杆很好玩，手很 solid。然后第二点就是这辆车有冷气通风仪功能，身帮降热，这个真的是有用。然后第三点就是它的这个360 camera 超级轻，而且这辆车其实是还是有支援这个 AVS 电子可调式悬吊的，所以既然是下车，我们就直接去 Sport 模式看一下这个悬吊表现怎样。 OK， 出发。OK，现在是直线，OK， 这个 8AT 的表现是不错，它换挡其实非常的迅速。其实 Lexus 的这个 8AT 一直以来都不需要太担心，他们的调教是非常的聪明，非常的迅速。不过它自然是没有这个 BMW 的 ZF 那么激进，不过我觉得没有那么激进的变速箱其实更加适合一般的人驾驶。不过如果你真的是 corner 的话，SUV 还是 SUV， 你 feel 到这个 body roll， 虽然讲它的这个悬吊变硬，但是实际上没有变硬多少啦。然后我有点要称赞，就是这个 steering 真的是高级感满满，尤其是你转动的时候，你看它基本上就是随传随到，随心所欲，然后转动起来的质感也很出色。这个是很多的厂商在使用这个电子 steering 的时候他们会忽略的事情。 OK， 接下来紧弯啊 ，brake， 这个刹车性能还不错。转紧弯 ，OK， 其实 feel 到有 body roll， 不过我觉得好像比那天我驾的那个 GLA35 好一点。OK， 紧弯。不过因为这个是 SUV， 所以我没有去太准啊，大家请稍微见谅我，速度大概是维持在110-120这样吧，最多。OK， 这个底盘非常非常的扎实，跟上一代相比真的是扎实很多，它有非常欧系的感觉，然后它这个悬吊其实是有带韧性的，你看我在这种它震动的时候，你可以 feel 到这个悬吊，其实它可以把很多的碎震吸到很干净。然后它的韧性很够，我相信如果不是这个悬吊，如果再软一点的话，这个车型会更严重。所以我觉得，如果是以一个运动化的 SUV 作为出发点的话，这个悬吊其实是 OK 的，还可以接受的范围。
100。不过这个这辆车让我最 surprise 的其实还是它的 engine 啦，因为 2.4 涡轮，我以为它的动力会很猛，但是实际上它的这个动力整体的调性还是跟这种大排气量的自然进气引擎比较接近一点，它会更像真的像 3.5 V6 的那个感觉，它没有给你很澎湃的那一个加速感，但是就是那种延绵不绝的动力一直来一直来一直来。所以虽然讲这台车0-100加速可能没有那么出色，但是如果你真的是高速巡航的话，那个动力储备一定会很爽。等一下我们试试看直路加速看它可以到多少。而so far目前为止我很喜欢这辆车的这个 steering 的调性，不过我觉得它的这个它的轮胎好像有点抓不住地，如果你买这辆车的话，你要更好的操控表现，你可能要换一个好的轮胎。这个 steering 真的是高级感满满，这个转动的质感，呼。然后这个 HUD 基本上，这个 HUD 的表现也不错，其实它有那个指南针的功能，然后它可以给你知道前面有什么障碍物等等，然后还可以显示速度。OK， 这个弯就要慢一点了。OK， 接下来直线加速，地板油。OK， 130了。140、150、160、170 ，OK， 收油。OK， 下面还有一个更直的线，我们来试下在那个线的加速会怎样 ？OK， 我的落差有点明显，不过 SUV expected，OK，、okay, 加速。其实差不多就是170左右。OK， 这个表现可以接受。不过讲真的，这台车的这个操控表现，我真的觉得如果是同级别来讲啦，就是这个 X3、GLC、Q5 跟 SC60 里面，我觉得它的操控表现应该是只输给 BMW 的 X3， 剩下的对手应该跟它没有的比。这个操控表现真的是让人很惊讶。我相信我车上两个乘客应该有这样同样的感受，底盘很扎实，悬吊很有韧性，这根本都是 OC 车的表现。不过也可以了解啦，因为毕竟这台车是卖美国的，如果它没有像 OC 车那么扎实的底盘，谁要买，对不对？ Good job Lexus， 不错不错。 OK 啦，就现在我们准备是精品了啦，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赛道的体验。老实讲 SUV 进赛道是真的有一点点勉强啦，不过你下赛道才可以去体现它的极限，这辆车极限蛮高的，我真的很喜欢这辆车的调性。 Good， 我讲这辆车好卖并不是张口就来，因为这款车其实在日本市场已经停止接单，订单多到原厂都生产不出来了。然后在这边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些我自己的心得啦。我相信很多人会讲390,000买一辆日本车划算吗？实际上这辆车的第一批到港的这个车款已经卖完了，要等下一批才会有车了，所以实际上会欣赏这辆车的人其实也不少啦。然后这边是我一个朋友家里的故事啦，这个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父亲本来就是开 Mercedes-Benz 跟这个 BMW 的，后来在大概是2015年、2016年的时候，他的父亲要换车，然后他毅然决然的选择了一辆 Lexus， 不过他选择的是 RS200T 啦。到当时他的父亲其实讲了一句话，我自己觉得蛮有道理的。他讲，我不是买不起德国豪华车的人，但是为什么今天我买一辆日本车呢？那是因为我觉得日本车耐用，也不是因为讲我修不起他们，我也是修得起，但是我很懒惰，一直把车子送去修。因为确实欧洲车一开始开的时候可能还不错，可是你单开了一段时间之后，就会有一些病痛你要去处理。也不是讲日本车不会有这样子的病痛，可是相较之下 Lexus 在这方面其实真的是做得比较好，它的病痛比较少。在大概是2020年 before 这个 MCO 之前，我有去他家跟他父亲聊一下天，他的父亲跟我聊到这台车的时候，他的讲法还是一样，这台车虽然讲有问题，但是都是小问题，比起他以前的 BB， 也就是 BMW 跟 Benz 的问题少了很多，所以他到现在还是开得很开心。所以 Lexus 确实有它的优势所在，
今天这款车呢，我个人觉得如果是瞄准大概是35岁之后的这一个成功人士，它确实有它的吸引力，因为我自己真的很喜欢这款车，方向盘很 premium 的感觉，整体的动态也很出色。唯一我要讲它的缺点就是，可能在一般驾驶的时候，这个suspension会有一点挑啦，会稍微影响一下舒适性。除此之外，我觉得没有太大的问题。我不否认我自己是一个 Lexus 的粉丝，但是 Lexus 真的是用实力说话，你不能不佩服 Lexus 真的是很强，只是可惜他们没有 CKD， 不然价钱会更漂亮。好啦，我是 Ivan， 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这个 Lexus NS350 下神棒的这个影片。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一次节目见，拜拜。